出生的时候有发现那个膝间的缺损，现在6个月了，对，因为上次做彩超说看一下能不能长上，有可能长好的情况是吧？上个月就有发烧，瘦持续时间好长啊，体质稍微弱一些，比较矮了，就是这发育稍微迟缓一点。先做个超声，我再评估一下这个室缺的大小，差不多4、5毫米左右。如果没有减小的话，影响生长发育，我还建议早做了，看能不能微创。微创的话，它就不用体外循环，就风阻散膨胀，风险低，恢复快。我先看看这个情况怎么样。刚始的时候我刚才说嘛，有可能能长啊，慢慢观察一下。第一看能不能长，第二就是说看它生长发育情况，看生长发育可以，还有吃能喝，咱再观察。